看你岁半有来，老人家的，准备好了啦，恁就要一张，该开一张啦，把它挂遮，两个拢总挂遮，两个挂遮，哎，挂遮，大人也挂遮啦，哦，别别挂遮哈，别别停，别停，把它挂遮。哎，对对对，安尼就是。啊，伊人体哦，你就是两条筋，可以。哦，这里有拿着照。哎，哥哥要。他不看这里，他不看这里。这里看。然后再放一张。这个打的。哦，不知道。来来来，放下放下放。像安尼。好，安尼好一点。好，一点一点哈。锦锦，在这边。锦锦看。一二一三 ，Hello。看什么？看手手，看手手。看我这边，一二三。好。好，谢谢。有吗？你他的脸，你把他遮一半的。没有。有有看哦。有。金蛋小。看这里，看这里。哦 ，sorry。一二三，看这里。好。你有加油啊！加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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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加油。这样就好，不要拿起来，这样拿起来。好，来都坐好哦，要坐正哦。
习惯这样做是不是？好，习惯这样做。好，来，大家看镜头，我要开始录影了哈。好，来，大家看镜头来。不做理财不急，庄和俊小朋友鼓励抓走。和俊你好，欢迎你，大家跟镜头挥挥手。大家好，欢迎欢迎两位哥哥，好，欢迎亲友。好，囡囡囡多谢，三秋叫鼓励，行行出去玩，宝贝家里陪，宝贝要抓走喽，好吧。好，来自己拿拿。哦哦哦，你要去哪里？这里，好。我们总共要拿三个，每拿一个都要拍照。你要做官吗？好，鸡第一个鸡腿，大家看镜头。大家看镜头来，黑熊。给退饮用哥哥讲，你那聪明，哥哥好多，有口福，有福气，一生衣食无缺哦，好棒。好，妈妈收起来，妈妈拿第二个，那收旁边。对呀、啊，所以要收旁边。好，再来第二个。好，听诊器，来第二个听诊器，大家看镜头。妈妈，啊、哦，铁牛天堂这一线，盼起盼尬鬼错边，当医生赚大钱哦，好棒！好，来再来，还有一个，还有一个。好，来，慢慢坐，靠妈妈一点，我要拍照。好，哎，好看前面，妈妈、爸爸、爸爸。妈妈拿到麦克风，音乐很有涵养，有口才，会说话，演说家、音乐家，明日之星哦，宝贝很棒，三个都拿好了，拍拍手。宝贝拿了鸡腿、听诊器、麦克风哦，好棒棒。来，先收起来，谢谢。谢谢。好，接下来打迷糊，我要请爸爸妈妈起立。爸爸从宝贝腋下抱起来，踩上去。妈妈双手扶双的他的双脚。好，让他抱稳他，让他有安全感哦。来，大家看镜头来，快叫阿公、阿公、哥哥，两个哥哥。两个哥哥哦，好棒，妈妈来，好看打你姑蹦蹦的富贵又长寿，爸爸抱起来踩一踩，蹦蹦的就睡打你姑蹦蹦的，好开心。好，接下来抱高高，就这样直立式抱，对，好，来妈妈扶脚，直的哦，直的，好。哎，哥哥，妈妈看镜头，再一次，来，大家都开心，妈妈直的。然后扶往他，哦，蹦，好来喽！看打你姑蹦啊，不好意思哈，是抱高高，阿婆关关中中完，步步高升，高了一等哦，好棒！来，请坐，坐下来。妈妈，妈妈，来，两个都有哦。好，咪胖胖胖，我哩叹气皮张。祝福宝贝长大赚大钱。那我们现在在这个场次是居人场，居人的意思就是要心存仁爱之心，有爱家人，有爱社会哈。接下来换大家跟宝贝说祝福的话。第一个生日祝福他，谁先说？阿公。Amen， 健康宝宝。好，再来。天天开心。好，那我就剩赚大钱了。哥哥，来。跟 Amen 说什么？祝 Amen 生日快乐。好棒！来，大哥。大哥嘞。两个哥哥都好棒哦，谢谢大家的祝福，我们祝福宝贝平安健康幸福美满，接下来要颁发他的证书了，来宝贝往后了。
对，好，装好哦，我们要拍照喽，哈、哦，这是宝贝刚刚拿的三个，好吧，来，好，看这里，爸爸，阿公，宝贝抓周圆满，挥挥手，拜拜，再见。好，接下来轮流拍照，七秒钟休息，他们拍全家福，阿家魔鬼家在龙庙哈，来。好，两个哥哥靠近哦。好，来，好嘞，宝贝靠中间一点啊，全家福宝贝靠中间一点，一点点。好，那哥哥要不要抱起来？因为二哥已经抱起来了，还是要坐靠近。好，那就靠近一点。好嘞，好，他们两个，好，妈妈两个的脸要出来哦，好棒，好棒，全家福哦，甜蜜。好，谢谢，轮流拍哦。来，妈妈跟小宝贝，其他休息。大哥休息了。休息。好，爸爸也休息，轮流拍。好，妈妈跟金虎就好。爸爸换你。爸爸换你。换我。对，是。那你先过去啊。不然怎么换？哎。好了。
服就脱在桌子上就可以哦。冰棒是送他的，记得要带哦。好，证书妈妈我已经放桌子上了哈。你们对不起吃不下了才给阿公鸡腿本身是个美食家，他是个很有口福、很有福气的人，也是个闻声救苦、人心人熟的好医生。麦克风是靠嘴吃饭，林嘴名师、政治家、演艺圈老师都有可能在各个行业发光发热。这是金木水火土行线地方，庄和俊小朋友乖乖喝有几假发，你根据他所抓的，事先请牌专家在背面写些祝福吉祥四句联。我们三个送你一个，加购一个99，1989不带走。来，三上你一个，全拿1989。刚刚哪一个？麦克风还是听诊器还是鸡腿？他第一个抓什么？鸡腿。拿最久的是麦克风。他需要麦克风。好了，他喜欢音乐啊，给他麦克风好。来，我们看一下手脚膜怎么做。我们有送你一个，做手不能做脚，随便建议你再买一个，同时帮他做手做脚，手脚并用，这样比较好。150需要吗？这是亲戚必胜五元一手一个99，要不要带回家做纪念？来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卢作礼在专为抓周小朋友所设计的红镀金22K 饰品。我们用一个链子把宝贝抓到的听诊器做成了医生包、鸡腿，还有麦克风。在这里，我们用一个链子把它全部穿在一起，作为抓周纪念。是它独一份的，手链、脚链都可以，请我们小姐帮你介绍。嗯，哥哥哎，对呀，多多同意的，爱美丽的。